是的，今天在国会宣誓，正是硕伟为上议员的六名后任政府部长当中，有两名是来自马华的代表，他们分别是出任教育部副部长的马华署理总会长拿督马汉顺，以及硕伟为国际贸易及工业部副部长的马华副总会长拿督林万峰。对于华社密切关注的教育课题，尤其是承认独中统考的后续事宜，马汉顺促请各界先给予他多一些时间去熟悉和了解教育部的工作范围，才来谈统考事宜。他也承诺日后将会配合各方教育人士、华社团体，包括董教总，积极地推动我国的教育改革。新内阁共有五名华裔受委为正副部长，除了马华总会长拿督司理魏家祥出任交通部部长，其余的四人则受委为副部长。由于马华署理总会长拿督马汉顺以及副总会长林万峰并非民选国会议员，因此他们今天特别前往国会上议院宣誓成为上议员。没错，在宣誓成为上议员后，马华署理总会长马汉顺就正式接棒成为教育部副部长。那么这个职位向来都是处理华社所关注的教育课题。那么马汉顺在受访时指出，自己将在最短的时间内了解教育部的事务，同时配合华社的要求推动教育改革。我呢将会配合不仅是教育部，那我想更重要的那就是联合各方，包括了董总啊、教总啊、各方的各方各面的教育人士，来和我一起，让我们一起来努力来协助我来推动教育改革。随着新内阁成立，承认统考的后续事宜再次成为重点的焦点之一。对此，马汉顺就希望各方能够给予他时间，厘清教育部的工作范围。那么呢，在这一方面呢，那作为刚刚上任，还是说今天呢刚要上任的，副教育部长呢，那请给我一些时间，在熟悉了解这部门的整个操作之外呢，那再配合我的部长，那我会尽全力把这份工作做好。另一方面，受委为贸工部副部长的林万峰则强调，该部门今年最重要的目标就是确保亚太经济峰会能够顺利展开。那是昨天这个部长大都是阿斯宾阿里有提到，今年2020年我们会把重点放在这一个亚太峰会 APEC 的这个主办，毕竟我们希望通过，我们是主办国，希望通过这个APEC 的这个主办呢，能够我们说的推动各个经济体各国之间的这个合作。另外，林万峰也希望该部门能够帮助我国在未来的日子里招商引资，吸引更多有质量的外资，促进行业革新以及国家的经济成长。NTV7黄丽婷、何雨欣采访报道。